下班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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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森林，哎呀，少红，难。哦哦，少红路，哦，太累，是一条单行道。哦，购物中心，哎呀，厦门的购物中心，商业区商圈。哦，侬好 ，Hello， Hola， 안녕하세요， 안녕하세요， こんにちは。Hola，晚上的风还是有一点点冷的。永红路，少红路，永红路哦，少红路是绍兴，永红路是永就是宁波，对吧？少永丰满的妹子，哎呀，国酒品鉴中心，国酒，茅台嘛，是吧？小叫茅台，得了，还国酒，有个锤子果。晚上的天街，哎呀，今天的车没选好，看这个鬼车，啊，你看这车不行，这个车真是屁股痛。哎呀，这明天咳嗽啊！我是不是空调他妈吹的？靠！别他妈感冒了就麻烦了，靠！我今天晚上的确是有一点点凉，这不叫冷，叫凉。哎呀，好，这里有一点点臭哎，这里怎么情况？哇！好，这刹车不灵呐！
这刹车要是他妈给我不灵的话，就麻烦了，是吧？刹车不灵，那就麻烦了。哎呀，我操！我车，哎呀，还有点没有，还太冷了，还是感冒了，不停的咳嗽，什么情况？哎呀，什么情况？干咳。哎，咳的不行。靠！别他妈的渴死了！哎，是不是？这是不是白天空调吹的？好像就是出来之后就开始咳嗽了。应该也不是感冒了，鼻子也是通的，就是不停的咳。那会儿吃完饭出来好像也没什么。回想一下啊，我们吃完饭回去大概7点半，啊不对，7点吧，然后走了一圈，大概7点半，然后我们又吭哧，又给耽搁了一会儿，然后8点半左右，然后我就骑上我的小驴了。这个驴不行，我路上得换一个。完了之后呢，这是到了8点半，好了，8点半之后，就回来了，就路上了，对吧？路上完了之后，然后就开始咳嗽了。这咳得太难受了哦，这咳得太难受了。哎呀，我最喜欢的这段路了，但是妈咳得太难受了。哎呀，有一点凉。
地图看一下，看一下速度。哎呀，狗鸡巴东西全是广告，靠！哦，走过去。哦，沿线地下有光啊，严禁开挖。操！什么东西响一下？我靠，那车子坏了！哇，冲啊！我靠嘞！我得找一辆好车。这车不行，这车硌屁股。你看这车，这是第一代的车，我得找一个新一代的。好了，走上面走，走上面走。哎，这里有辆好车，我已经看到了。I see you. I see you. 哎呀，这他妈缺德啊！好了，哎，这个车不错，这个车不错。这车我可以下我不啊！这个车看可以吧？很 nice。你看转向系统，减震系统。哎呀，我发现问题了。好像是空气里面有灰尘，空气里面有灰尘导致我咳嗽。哎呀，第一个是气温有点低，然后我没戴口罩，然后有灰尘，还是像那个柳絮吧，种子那些东西。哎呀，我应该不过敏的。冲！这么快应该没有到35，顶多33公里每小时。啊！哇！太……哦，太他妈累了！靠，这当中骑的我，啊，累死我了！哇，
后这个点儿，哎呀，干了大爷的，他妈累死我呀！我是你妈靠，累死我了！橘子酒劲儿，橙子酒劲儿，哇，太累死我！妈逼的！啊，累死我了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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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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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去个两张，然后他知道。真他妈累呀！看能不能滑到那些啊？看一下，没有能量啦！哇，没有能量了。好了，到这里了。没有能量。哎呀，先过马路。哇！哇！我是一个粉刷匠。这条路我就不需要用力骑了，因为我发现我每次骑在那里，我每次骑在那里啊，每一次好了都要等红绿灯，那我还骑个鸡毛我骑。是不是？每次我都要去等红绿灯，我还等个鸡巴毛等，是不是？那不如那还不如，是吧？那不如。那还不如
慢慢的搞一搞，慢慢等一等的是吧？嗯。你看是吧？咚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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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风的一生在东风。我靠！就得是风雷声干雷震谁不是时辰？我听见这是这个有些城市就是开了，有些就是天地。这是大概是啊哒哒哒哒哒哒哒，我正当好，陪着你的歌，社会主义错，社会主义错，社会主义情歌。我操，他们出不来啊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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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车很有意思。哎呀，这个车是忘了说了，这个车是很有意思的一个收费方式。我是包月的卡，这个车呢，每次前面的1个小时是免费的，但是呢，这个1个小时免费呢，你可以把它，比如说骑10分钟、15分钟，或者说甚至骑50分钟，关掉，然后重新开，然后又是可以免费了。我觉得这种设计方式，这种定位方式啊，讲的就是偷裤子放屁。
但是呢，这样也挺好的。虽然你脱裤子放屁，但是我觉得挺好的。就让你锁下车。哎呀，让你买个1个小时锁一趟车。他们是图啥呢？可能就是防止有人恶意不锁车。或者说怕人把这个车啊骑到别的地方去的，比如说骑到隔壁省啊，骑到西藏啊，骑到新疆这种地方。哎，这种地方地广人稀啊。哎呀，哇哦 ！My eyes are open. My eyes are open. See it, baby. My eyes are open. See is baby. 我洞悉一切。My eyes are open. 还好这个车的减震系统好，你看，我的妈呀！你那个车厉害啊，灯这么亮，灯厂的。靠！哎呀！哎呀，前面又是红灯。红灯。我靠！妈，累死我了！狗逼东西，靠！太他妈累了！哎呀！我已经换车之后骑了19分钟。
我看一下这里面能不能骑，骑是能骑的。我靠，不行，他妈的全是减速带，我靠，太费劲了。中村路四机场线，七宝二路。哎呀，七宝是一个镇，它一个镇，它就改了七宝二路。哎呀，你说他们为什么不统一接入一下，用数字编号哈？其实这个公交系统啊，还是挺混乱的，就是也不是混乱吧，就是觉得怪怪的。数字啊，汉字呀，数字加汉字呀，各种各样的什么都有，还有纯数字、纯汉字，对，还有字母。哦，哎，七宝二路，但是没有，好像隔壁是九亭镇，好像没有九亭二路。但是有松江二路好像有。哦，操！没有。对，七宝闵行区七宝镇、松江区九亭镇交界的地方。他滴什么呀？10块钱4斤，2块5毛钱1斤。2块5毛1斤。还是中国的西瓜还是很便宜的。如果一个西瓜4斤的话，好了，肯定不止4斤呀，10块钱4斤。如果一个西瓜20斤吧，10块钱4斤。哎，
他妈的憨得很，在那堵着，靠！你他妈又走不了，我靠，堵在那干嘛？憨逼，靠！哎呀，这个路口有车出入啊，所以有个警示灯。来亭南路，来亭南路。哇，这车停在桥上啊！你这个，你应该停到往前去一点，停在桥上嘛，太危险了！我靠，你这个车好几十吨呢。大卡车好几十吨，好像是那是几个轮子的，忘了几个轮子，反正是后面有好几个轮子，它是有个拉的一个斗吧，反正肯定是这种挂车，大挂车，那他妈很重的。哎呀，什么叫做法不责众？我靠！哎呀，这是一条单行道，只能由南往北，机动车只能由南往北。我是非机动车，所以无所谓。偶尔骑到机动车里面，机动车道好像也问题不大。偶尔是偶尔啊，偶尔能骑下的，因为容易出事儿。哎呀，刚那胖子在跑步，长这么胖，妈的，跑步减得下来呀？少吃，哎，是吧？少吃才是王道。胖跟猪似的，你每天跑1小时，好了，那吃几个汉堡，吃几个热狗，又他妈长回去了。哎呀，92路，我跟你说，这里绕一下哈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因为前面是单行道，它不能走啊，所以呢，它就得绕一下。理解。哎呀，我要到啦！我要到啦！别忘了1键3连呐！好了，我到了，过马路就到了。1键3连，走起，到了。